我亲眼看到他治了一颗螺丝，这是可以吃的吗？好家伙，答案是肯定的。不拿出来，消化道穿孔，而且不止一颗，简直是肚子里开5金店。遇上我算他好运，不只是远近闻名的鸡医生，而且肚子里取胃食管，整条毛巾吊铅坠，也不是没干过，反手掏出氪金设备，取钉子易如反掌。好了，下一位。